大家好啊！正式节目开播之前啊，先插播一条硬广啊，我们准备在11月的24号到29号带大家呢去上海和宁波游学啊，这是咱们呢第二次去淘宝包邮区啊，上一次呢是去的南京和镇江。那么说起来呢，上海啊一个国际化的大都市啊，基本上呢可以讲的是近代化的城市啊，但是呢其实也有很多这个古迹啊，尤其跟近代历史密切相关的，比如说徐家汇。最早的这个天主教徒直光启啊，最早皈依天主教的这个人啊，他建的教堂和他的墓地，比如佘山圣母大教堂啊，这是都是远东地区赫赫有名的大教堂当然了，豫园、城隍庙这些大众景点咱也要去啊。还有呢，比如说上海世博啊，这是一个非常藏品丰富的博物馆啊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们还会去一些小众的景点，比如说大韩民国临时政府旧址啊，见证那段中韩共同抗日的这个历史。宁波就不用说了啊，名胜古迹众多。是吧？当年海上丝绸之路的起点之一，全闽广三个州嘛，啊，它的明州嘛，是吧？所以呢，比如说像佛教天台宗的发源地啊，因此呢，像这个国清寺啊、阿育王寺啊，包括这个浙江奉化的雪窦寺啊、弥勒佛的这个道场啊，这些地方呢，我们都会去看到，也会去一个小众景点，比如说高丽使馆旧址啊。总之，让大家呢不虚此行啊，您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就可以报名了啊。好啊，咱们言归正传。在一些这个战争题材的影视片当中啊，经常会发现这样的一个镜头，当陷于重围走投无路的防卫者们觉得再继续抵抗没有希望的时候，就打出白旗投降。因此呢，人们一般把这个举白旗认为是投降的标志啊。但是这个传统到底怎么来的？谁把举白旗规定成了通用的这个世界语言？今儿呢，咱就聊聊这个。中国古代最早出现白旗记录是在秦末战争当中，刘邦杀进关中啊，直指咸阳，秦王子婴就让包括他在内的所有人穿白衣服打白旗出城投降。这里白旗和这个白衣服的含义有两种说法。首先呢，秦人自认为五行属水，水是黑色，所以为什么你看那个天一阁呀、文渊阁这些藏书的地方，它的这个房顶的瓦都是黑的，就是水属黑啊。万一一着火呢，让这个水能把这个火灭了，别把这些书烧了啊。当时呢，这个秦人的这个以黑色为国色，礼服升旗都用黑色，那么要投降呢，就自然要用秦国人国色的反色白色啊。另一个说法呢，是古代的印染技术不发达啊，所以布料呢基本上都统一是麻黄色或者白色，其他颜色非常稀少，所以在这之外的颜色都被看作是尊贵和实力的象征，颜色越深证明越尊贵啊。所以像唐朝官服三品以上紫色，四五品红，六七品这个青啊，这个八九品是绿啊，青其实就是蓝，所以我们现在才有这种词儿：大红大紫，满门朱紫啊，脱飞换紫，红的发紫，就这两种颜色都是最尊贵的颜色。平民没有资格穿带色的衣服，只能穿白色的，所以被称为白丁。这样的话呢，在战争当中举白旗穿白衣服投降就有了特殊含义，意思是战败者愿意自降身份，变成胜利者的仆人。同时期的欧洲啊，表示投降不是举白旗，而是把盾牌举过头顶，表示呢放弃防护。不过这种动作离远了，不容易呢被发现。相比之下，还是把什么显眼的东西呢挑在高处更合适。最早投降的标志啊，五花八门。啊，第二次这个布匿战争的时候呢，罗马围攻迦太基，迦太基派出使者坐船啊，来跟罗马人商谈停战。这艘船呢，沾满了羊毛和橄榄汁作为谈判象征。那这之前得做大量的准备工作啊，在战场上电光火石之间没有那么多功夫准备这些，最方便的呢就是从身上扯下一块布料举过头顶。同时受西方印染技术的影响，他们的布料和服装也是白色的最多，所以把白布挑在棍上就成了白旗。公元69年罗马境内发生内战，一派人呢支持韦特利乌斯为皇帝，另一派呢奉这个韦斯巴乡为正朔。一番激战之后，韦特列乌斯战败，手下的士兵打出白旗，这是欧洲历史上第一次有举白旗投降的记录。此后罗马帝国虽然覆灭，但是举白旗的习惯被延续了下来。中世纪的这个欧洲人打仗，战胜的一方或把代表自己部队的图案印在战败一方的旗帜上，而战败一方举出白旗正好迎合了战胜一方的需求。上千年来，虽然没有成文法令规定白旗的意义，但是呢已经成为欧洲各邦国都默认的共识。不过这段时间呢，法国人呢一边把白旗当成投降的标志，另一边呢又把白旗当成国旗，这中间也是经历了漫长的演变过程。法国王室最早的旗帜是蓝底儿的旗帜，上面呢印着代表法国王室的金色鸢尾花，
在英法百年战争时期，法国一开始连遭失败，后来冒出一位圣女贞德，帮助法国一路收复失地。贞德打仗的时候呢，经常举着一面军旗，这面旗的白色是主色调，上面印着耶稣画像。随着贞德连战连捷，这面旗也就有了象征吉祥的意思，自此白色在法国就流行了起来。几百年后，随着欧洲开始宗教改革运动，法国境内呢出现了大量的新教徒。这些新教徒认为白色象征纯洁，于是呢他们身穿白衣，打着白旗进行自我标榜。自此呢，白旗在法国又有了宗教象征，成为法国境内新教的标志。而此时法国境内天主教的势力非常庞大，二者呢经常会爆发流血冲突，严重者甚至会出现大屠杀。这些天主教势力会影响到国王，国王亨利三世就因为在宗教立场上不坚定，遭到了天主教徒的刺杀。亨利三世没有子嗣，王位就落到了他的远房亲戚亨利四世手里，这也是法国波旁王朝的第一个国王。但是呢，这个亨利四世是一个新教徒啊，在教会眼里他属于异端，万万不会对他施以加冕礼，没有加冕礼他就不可能成为正式国王。为了得到天主教方面的承认，亨利四世选择改宗皈依了天主教，不过自己的新教基本盘也没有放弃。为了照顾他们的情绪，国王把王室旗帜换成了白色，白旗上印着金色的鸢尾花，一来呢告诉这个新教徒国王没有忘记你们，二来呢告诉两派教徒要紧密团结在一起。自打这面白旗成了王室用旗，白色就成了王室的象征，在军队中的士兵也会打着白旗进行冲锋。路易十四在位的时候，国王还特意强调陆军部队和海军军舰可以用这面旗帜，平民和商船禁用，以免对王室造成亵渎。你可能会问呢，那法军打仗有没有可能这边举着白旗冲锋，对面以为他们投降的情况？这你是想多了，是吧？因为那个时候军队冲锋不仅得举国旗，还得举着这支部队的军旗等一系列的旗帜，只有投降才只打白旗。法国人用这样的国旗用了200年啊，1789年大革命开始之后，国王承认了法国制宪会议的政治地位，法国变成了君主立宪制国家，参加暴乱的民众呢组成了国民自卫军，尊拉法伊特侯爵为总司令。拉法伊特为法国设计了新的徽标和国旗，在巴黎城市徽标红蓝两色的基础之上，加入了代表王室的白色，寓意呢是期望人民跟王室携手合作，是吧，建立一个自由平等的新国家。这面国旗在1790年开始使用，一直到1794年以后呢，人们把红色蓝色换了个位置，就是今天的法国国旗。等到1815年拿破仑退位，波旁王朝国王路易十八复辟，法国呢也恢复了白底金色鸢尾花的旗帜。但是这个时候法国人权思想深入人心，国王还在摆以前的臭架子，他们不介意再把国王送上断头台。对此路易十八呢也非常忌惮啊，为了向民众示好，对吧，国王主动下令今后的国旗上去掉王室象征，自此没了鸢尾花，法国国旗就成了一面彻头彻尾的白旗。这面白旗在法国上空飘了15年，1830年法国又一次爆发革命，国会让奥尔良公爵路易菲利普担任国王，他为了进一步讨好民众，是吧，把国旗又换回了三色旗。一直到1870年，法国其实还有把白旗当国旗的机会。当时法国在色当战败，拿破仑三世投降，法兰西第二帝国垮台，在新的选举当中，保王党人取得了优势，正好可以趁机推动恢复君主制，所以议会决定把波尔多公爵亨利尊为国王。不过呢，这个亨利有条件，坚持要恢复原来的白旗，而且毫不变通。有人建议他先登基再换旗，他坚决否认。而这个时候法国用三色旗用了大几十年，恢复白旗是万万不可能的了。那就这样，亨利呢拒绝当国王，法国也就没了再用白旗的机会。连那个教皇啊当时就跺着脚感叹说，为了一面旗子放弃自己的皇位啊，这个人就是脑子进水那种感觉啊。而这个时候呢，欧洲其他国家仍然默认白旗象征的投降啊，比如南北战争时期南军投降的旗帜就是一块桌布啊。到了1907年呢，各国签订了约束战争行为的海牙公约，在公约中对旗帜使用做出严格的约束，其中包括白旗是投降的寓意，交战双方不许射击打白旗的人，打白旗的一方也不许诈降。此后大几十年啊，大部分国家在战争当中呢都严格遵守这一规定啊，只有像二战时候的日本，现在的俄罗斯才会用举白旗诈降这种下三滥的手段啊。好了，关于举白旗的历史呢，咱们今儿就聊这么多，谢谢大家。